數位家市農校近年來積極重視多元創作的媒材，除了傳統的水墨以外，嘛大量運用西方的油畫、甲在亞克力等媒材進行創作。即間受邀到南區公所的藝文空間來展出，總共展出56幅的作品，有書法、甲在圖畫等。我們這個藝術空間長期以來就變成我們轄區這些藝術家一個展示的一個地方。那也感謝這些藝術家全力的一個支持讓我們整個環境空間給人家的感覺完全不一樣。那這一次是由我們齊老師展示他的書畫。那展示的期間呢，是從2月4號到4月29號，為期長達2個多月。那這一次老師的畫作非常的多元那包括有畫我們台南市一些比較知名的一個景點，包括關子嶺，包括將軍，還有我們龍崎跟白河等等。那透過這樣子的一個畫作，可以欣賞到我們在地的一個美景。那也希望透過這樣子的一個藝術空間，讓我們的市民朋友可以感受到不一樣的氛圍。本身職業軍人退休的市農校，追隨這位的老師來學習。即間展出的作品除了書法，另外還有一把平時到關仔嶺、兩家七股、將軍甲在東山嘉比公路等台南的景色，轉做充滿藝術的風景圖畫。這次我的展覽在南區區公所展覽，很感謝南區區公所提供這麼好的場地。另外就是說我把台南的七股啊、關子嶺啊、東山將軍啊一些風景特色，把它表達出來，把藝術在地化，也希望這個好的氛圍帶給全體的市民能更多的感官享受。另外書法的部分，我都繼承了老師的系統，能把這些好的文化繼續傳承下去，也希望有更多的市民朋友能接觸這個好的藝術氛圍。畫面的話，我可以舉一張，就是那個東山的咖啡公路。那我是一個在黃昏夕陽的時候經過那個地方，瞬間一個感動。那我是用噴槍，不是用傳統的像是水墨的渲染方法，是用噴槍的技法去噴染。另外就是說，一般的傳統水墨用的宣紙，我是把它在進化，用那種南投有一個埔里的紙廠叫廣興紙療，它的材質我很喜歡，它具備一種台灣的一種很傳統的一個紙的特色。那另外水墨的部分，我把那個墨的部分是用磨墨的部分，不是用現成的墨汁，那慢慢疊三繁九染，慢慢疊出一個畫面的氛圍。那另外就是說，一個礦物原料，台灣也有一些屬於我們在地性的赭石啊，或是一種好的表達方法，我也運用在我的水墨的上面。南區公所藝術空間善用公所條館的建築，甲在開放的空間，提供藝術家展現優質的創作舞台。即間展覽對今日起將展到4月29，歡迎民眾佇個前來採光的時，嘛會用個近距離來欣賞藝術的作品。台南新聞林英根採訪報道。